下来我要跟大家分享的第三个大问题，就是佛法的修学大纲。佛法的修学大纲，佛法虽然它有很多很多的宗派，但事实上呢，它有它的核心的这个整个佛法呢，是有它的一个核心的思想纲领，对，它的一个核心的思想纲领。这个核心的思想纲领啊，它是跟印度的文化是有关系的。这个哪种文化可能都有它的核心要解决的问题。比如说我们中国的文化可能就会偏向于从做人啊，到怎么样修身啊，然后到这个怎么样这个治理国家啊，就是说从做人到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，就是我们儒家的文化所指向的一个目标。像西方的文化呢，可能会关心的是自然社会。那我们这个印度的文化，它关心的核心的问题是什么？印度的文化它关心的最核心的问题就是轮回与解脱，轮回与解脱。我们知道在世界的文明里边啊，印度呢，它是宗教最发达的一个国家，一个民族。印度的婆罗门教有3000多年的历史。像佛陀在世的时候啊，佛经里边就记载有96种外道。所谓96种外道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有96种宗教。因为像印度的婆罗门教，他们有一个什么样的传统，就是每个人啊，他会把他的一生呢分为几个阶段。首先第一个阶段就是求学的时期，第二个阶段呢就是成家立业时期。那么这些呢基本上都是在40岁以前，求学、成家立业。然后40岁以后呢，他关心的是什么？就是修道，每个人都要到山里面去修道，就是婆罗门教的传统。那每个人到山里面去修道啊，他们在修道的过程中，很多人就会有自己的体悟。一旦有了体悟之后啊，他甚至就会创立一种宗教。所以印度人呢，他们会把人生就是40岁以前，他过的是一种世俗生活；40岁以后，他基本上会过的是一种信仰的生活，关心的是精神灵性的出世的问题。我们中国像这个孔老夫子讲的，这个30而立，40而不惑，50而知天性。其实这里边也应该也伴随着一些人，不仅仅是对这个世俗生活，同时也伴随着就是对人生的思考，就是对生命的认识，包含着对生命的认识和人生的修养。就是所以印度的这个国家，它的宗教特别发达。那么所有的宗教他们都会做两件事情，都会做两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呢，那就是他们会对这个轮回做出自己的解释，轮回到底是怎么回事，轮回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因为我们比如我们现在在中国的这个唯物论的背景下教育起来的人，我们很多人可能不相信有轮回，但是如果在印度文化的背景里边，可能每个人都会相信有轮回。他们会从生命的长河来看待人的一生，我们可能就是把这个人的一生就是一切。如果没有轮回的概念啊，我们可能会把我们的这一生就是当作就是一切，我们不太会去管未来到哪里去，就是今朝有酒今朝醉，现在活好了就行了，不太会去管未来到哪里去。但是印度人呢，他会觉得这一生是很短暂的，
未来这个路才是长远的。那我现在拥有这样一个人的生命，我应该怎么样使用好，为未来的生命做好准备。所以他们呢，普遍呢都会有一种轮回的，轮回都有这种轮回的信仰和轮回的观念。同时每一个宗派都会对轮回做出解释，同时呢，他们认为生命的意义就是要从这个轮回里边解脱出来，因为他们大家都认为轮回就是痛苦的，轮回的本质就是痛苦，所以解脱就会成为生命的一个最大的价值。那我们想一想，佛教就是出现在这样的一个文化的背景之下，他所要做的事情其实也是跟其他宗教也是一样的。那佛陀的这个四谛法门啊，就是包含着苦集灭道。这个苦集灭道呢，就是包含着轮回和解脱的因果。那我们是不是感觉到佛陀真是大智慧，他对这个轮回和解脱人生这么重大的问题，他只用了四个字就把这个问题给解释清楚了。那其中呢，苦集就是代表着轮回的因果，灭和道就是代表着解脱的因果。轮回的因果就是轮回，就是我们知道轮回的因是什么，轮回的结果是什么，所以佛法用的就是苦和集两个字。那如何从这个轮回中走出来，那它也包含因和果。因就是我通过什么方法，果我从轮回中走出来之后，那么我的结果是什么，我们现在在轮回的状态中是怎么样？当我们解脱了之后，我们的生命状态又是怎么样？因为整个印度的文化，它是比较偏向于，就是对轮回的否定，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说，很多人呢，佛教呢，尤其是小乘佛法，它偏重讲解脱，讲涅槃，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说，很多人就会认为佛教是属于消极的、悲观的。因为我们现实的人，我们对这个轮回呀，我们总是充满着肯定、追求、执着，那佛法呢？它是要帮助我们去看清楚这个轮回的本质，以及如何去摆脱这个轮回的这样的一种痛苦的生命。所以它所采用的手法，很多时候采用的手法是偏于否定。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说，我们很多人会觉得佛教就是尤其是小乘佛法，它会比较消极。但是不是消极呢？其实首先我们关键还要面对真相，为什么要否定，为什么要否定轮回，原因就是因为轮回的本质是痛苦的。为什么说轮回的本质是痛苦的呢？因为佛教认为我们的生命啊，它是有两个层面，我们的生命有两个层面，那就是有一个迷惑的层面，还有一个觉醒的层面。从迷惑的层面来说，佛教讲生命的本质是痛苦的，但是如果从觉醒的层面来说，可能就要换一种说法了，那就是我们的生命是充满着自由、喜悦、自在，充满着自由、喜悦、自在。
那我们一般呢，多半都是从迷惑的这个层面来说，所以佛教啊，他会讲到就是人生是苦，讲到人生是苦，因为轮回的生命就是以迷惑和烦恼为基础，以迷惑和烦恼为基础。所以佛教讲到这个四谛法门啊，首先呢，第一个讲到的就是苦谛。这个苦的这个问题呢，我觉得是一个蛮重要的问题。比如说，苦跟乐是一种什么关系？苦跟乐是一种什么关系？其实我们会发现，在我们的人生中啊，就是每一种快乐可能都会多少都会伴随着痛苦，比如财富啊，这个地位啊，婚姻啊，那这些东西啊，它都会给我们带来快乐，但是呢，同时也会给我们带来很大的痛苦，甚至痛苦比快乐还多，哎，这是一个问题。那还有一个问题呢，有的人说人生有苦有乐是正常的，人生有苦有乐是正常的，我们应该去这个，就是我们不应该，好像我们不应该说通过学佛啊去要解脱痛苦，但事实上是正常吗？其实呢，我们人类5000年的文明，我们所有的努力都在做一件什么样的事情？都是在减少痛苦，增加幸福，增加快乐，对不对啊？我们都在做这样的一件事情。其实我们没有哪一个人愿意去心甘情愿的去接受痛苦。当然也有一些人，他会有自虐哈。其实自虐也是为了快乐，不是为了痛苦，因为他内心的这种痛苦啊，他已经承受不住了，他需要用自虐的方式来转把一部分转移到身体上。其实自虐也还是为了快乐的，不是为了痛苦，也是为了快乐和幸福。所以人就是说，人生是有苦有乐，从我们的感受，从我们的环境上来说，我们确实都是有苦有乐，但事实上人类的所有的努力事实上都为了减少痛苦，增加快乐。但事实上呢，我们在做这样的一个努力的过程中啊，也可能因为我们对生命看不清楚，我们的智慧不高，也可能我们在追求快乐的过程中，我们可能不断的在毁灭快乐，不断的在制造更多的痛苦，现实中很有可能是这样子的。有不少做企业的啊，还是这个有很多人啊，就是活得很辛苦，活得很累，活得很辛苦，活得很累呢，因为压力呀、焦虑呀、恐惧呀、攀比呀，各种各样的内在的心理，就是越来越没有快乐的能力了。越来越没有快乐的能力，原因在哪里？一方面就是因为我们内心的，就是我们的欲望越来越多，所以这个幸福的成本就会越来越高。生存的成本越来越高，幸福的成本越来越高，这是一个方面。那还有一个方面呢，我们的内心有太多的烦恼，所以我们不太容易能快乐。我们大家想一想，我们什么时候最容易快乐啊？那就是若无闲事挂心头，便是人间好时节。没有心事的时候，是我们最容易
快乐的时候，最容易快乐的时候。所以快乐这个问题呢，幸福快乐它不单纯是唯物的，其实可能心理的因素更主要，心理的因素是根本，物质环境是辅助。所以佛法讲到苦，比如说我们有身体上的痛苦，还有心灵上的痛苦。身体上的痛苦包括生老病死，心灵上的痛苦就是我们内心的各种负面情绪，焦虑呀、恐惧呀、仇恨啊，种种负面情绪会给我们带来痛苦。那么还有呢，社会环境带来的痛苦，比如说亲爱的人不能在一起，冤家路窄，低头不见抬头见，需求太多，可是什么也得不到。那这些东西啊，在我们生活中啊，可能比比皆是。但是这些痛苦呢，很多时候都是跟我们内心有关系。比如说爱别离苦，爱别离苦跟你的爱是有关系的。你要没有爱，你就没有爱别离。你内心没有仇恨，就不会有冤家碰到一起的痛苦。你内心如果没有太多的这种欲望，你就不会有求不得的痛苦。还有呢，我们面对种种逆境，这个逆境是不是一定会给我们带来痛苦呢？比如说有的人因为逆境他会变得更加勇敢，逆境对他不一定会造成伤害。但也有的人呢，整个生活过得好好的，一旦遇到逆境，他的整个幸福就没掉了。其实这就是你怎么来面对逆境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这个佛经里边有一个例子说，就是不要，就是说不要被第二只毒箭所伤。也就是当别人向你射出一支箭的时候，你应该躲开，你不躲开第二只就来了，那可能第三只、第四只。那我们在生活中也可能经常都会碰到这样的一种事情。当我们遇到一个逆境，别人伤害你的时候，遇到某一件事情，受挫的时候，他会给你带来伤害，可能是物质上的伤害。然后呢，你会在那里呢，每天在那里痛苦啊、烦恼啊、怨天尤人啊，抱怨这个老天爷不公正啊，你会不断的制造心理问题，然后这些心理问题会给你带来长时间的痛苦。所以这个苦就是有两种，就是生苦和心苦。但是如果我们有智慧，我们就可以避开第二种痛苦；没有智慧，我们就会制造第二种痛苦、第三种痛苦。第二种痛苦、第三种痛苦啊，可能比第一种痛苦时间还要长。比如别人伤害了你一下，可能只是一下，但是如果你建立一种强大的仇恨的心理，那这个仇恨的心理可能要长时间的伤害于你，同时会伤害于别人。所以人生的种种痛苦啊，归根结根源上来说，其实主要是两个。这个从根源上来说呢，事实上就是无明。无明就是没有智慧，没有智慧呢，我们就会建立一种错误的认知，错误的认识，然后用这种错误的认识去看世界，那有可能就会每天都在制造烦恼。所以你怎么认识世界，我觉得一个人的认识是非常重要的。你怎么去认识世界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也就是说每天在我们的生活中都会发生很多问题，这个事情对你能够产生什么样的影响，关键其实在你怎么来看待，
看待这些问题。如果我们具备智慧的认识，那所有的问题其实它对你都不会造成伤害。但是如果没有智慧的认识，可能你每天都在制造烦恼。所以观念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佛法呢，我们学习佛法到底要学什么？到底学什么？学习佛法就是学习佛法的佛陀所告诉我们的一种智慧的观念，智慧的认识，学习一种智慧的认识。我们用这样的一种智慧的认识来指导我们的人生，用这样的一种智慧的认识待人处事。所以观念很重要，观念制造心态，不同的观念就会制造不同的心理。如果观念错了，我们每天可能都在制造烦恼，然后我们又带着掉到烦恼里面，然后又带着烦恼去看世界，然后呢，当我们带着烦恼去看世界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怎么样啊？我们就会制造更多的烦恼。所以我们就在这个烦恼的泥潭里边，我们每天都在挣扎，每天都在挣扎，我们就会活得很累的。就是，所以一个呢，就是观念，那还有呢，就是我们的心态，就是心理，就是我们拥有什么样的心理。我们拥有烦恼的心理，还是拥有善的心理、健康的心理？所以这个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啊。我们有没有去了解过自己？我的内心里边到底有哪一些心理，哪一些负面的心理是经常给我制造麻烦、制造痛苦？有哪一些正向的心理，它会给我带来快乐？带来利益。所以禅修要做的事情呢，学习佛法也好，禅修也好，事实上就是要帮助我们从了解自己到看清楚自己的内心。所以对自己的管理，就是我们人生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，非常重要的事情。那我们的观念，它会不断的在影响着我们，它会不断的影响着我们，在我们没有改变之前，它就会不断的在重复使用。我们会不知不觉的，就像每个人，你不知不觉的，你戴着一个有色的眼镜在看世界。所以轮回是什么意思啊？轮回就是一种重复，就是一种低级的重复，低级的。其实呢，在现实生活中，可能每个人都在不同的心理的状态下重复。比如说你搞艺术的人，你就会不断的每天就在这种艺术创作和执着的这样的心理里边重复。你做企业的人，每天都在这种对企业的需求和执着里边重复。你从政的人，可能每天都在这种从政的这样的一种需求和心理里边重复。就是每个人都在不同的需求和执着，所以轮回事实上就是代表这种需求执着，然后在你执着的过程又增加了，你的需求又得到增长，然后增长了之后你又进一步执着，执着了之后呢，你又进一步的产生需求，然后需求了之后呢，你进一步的又产生执着。所以人永远都是在自己的不同的这样的一种心理的状态里边啊，你走不出来。当你的心理对某一个东西有了过分的依赖，比如说有的人他过分的依赖他的感情，有的人过分的依赖他的事业，有的人过分的依赖他的财富，每个人都会有不同的需求执着，然后这种需求执着造成一种强烈的依赖。当这种依赖越来越重的时候，这个依赖的对象啊，就会成为他生命中的一切。也就是说，
当你对这个东西还没有建立需求的时候，没有建立依赖的时候，这个事情可能跟你是没有关系的。比如你还没有做事业的时候，这个事业跟你是没有关系的。哎，你还没有喜欢某一个人的时候，这个人跟你是没有关系的。你还没有从事艺术的学习和创作的时候，这个艺术的生活跟你也是没有关系的，它对你一点都不会有影响。但是随着你对它的需求、执着、依赖的增加，它在你内心里边的分量就会越来越重，越来越重，最后有可能就会成为你生命中的一切。所以呢，我们往往就会因为某一件事情，我们会产生一种强大的这种贪着，贪着，然后这种贪着呢，就会导致什么呢？会导致一种焦虑、恐惧、没有安全感，因为我们很依赖这些东西，我们很依赖地位，很依赖财富，很依赖某一个人，但是呢，这一些都是变化的，这一些都是变化的。然后一旦这些东西变化了之后，我们会每天都在担心变化，所以我们内心里边就会有焦虑、恐惧，没有安全感，就是乃至我们会产生，就是如果我们所在乎的这个东西一旦受到伤害之后，我们就会产生仇恨的心理。对立的心理，仇恨的心理，所以这就是一种轮回的状态。轮回就是把你的这种生命的状态带到来生去。所以我们每一个人来到这个世界啊，我们每个人来到这个世界，我们都并不是一张白纸，大家要知道。不是一张白纸，这个经常就是我们在讲座的过程中经常会被问到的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怎么证明轮回的存在。那通常呢，我会提出三个思考的角度。当然这个三个思考的角度啊，其实我们是可以去验证的。第一个呢，就是缘分。大家相信不相信缘分啊？相信啊。听到你们鼓掌，我就知道你可能又有人要打瞌睡了。这个缘分，我们在这个世界上，我们能这一生中，我们能接触很多很多的人，可是我们只有跟很少的人，真正的能够建立很好的联系。也有的人我们一看就很喜欢，也有的人我们一看就很不喜欢，其实这个跟缘分有关系。那如果我们相信轮回的话，这个缘分的问题就很好解释。因为我们过去生中，我们就有些人就是我们过去生中的朋友啊、爱人啊、亲人啊、熟人啊，那也有的人也可能你过去生中你就讨厌他的，那也有很多人本来就没有太多关系，那其实呢，轮回就是我们这些人，因为某种因缘，可能有可能会在不同的时空啊会出现。会同时出现，那一旦出现了，我们碰到了不一定都能见得到，但有一些人你可能就因为某种因缘就见到了，那你就会有这样那样的一种感觉。所以你要不相信轮回，这个缘分的问题能不能解释得清楚啊？我想是解释不清楚的。所以这个是第一个角度。第二个角度呢，那就是这个天赋的天赋。我们知道有不少这些神童哈，
就是什么什么什么像什么莫扎特啊什么之类的，有的在围棋啊，有的在音乐啊，有的在某些方面，从小就有不同寻常的这种能力，那就是天赋。其实每个人也有都有不同的天赋，所以一个人你要去了解自己的擅长到底在哪里。比如有的人善于形象思维，有的人善于抽象思维，有的人可能对艺术很有感觉，有的人可能善于管理。其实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天赋。从佛教的角度来说呢，这个生命是无尽的积累，生命就像一条河流一样，生命一条河流，这一条河流呢，它是从无穷的过去一直延续到无尽的未来，生命的延续就是经验的不断的累积，经验的不断的累积。我们不管我们生命在延续的过程中，我们可能会展现出不同的身份，然后这些身份在我们的生命中，这个唯识中里面讲到有一个阿赖耶识，这个阿赖耶识就像一个大仓库一样，它会积累。这种积累呢，当然它不是一个机械的积累，因为它是通过我们意识处理过来，所以它就会造成了我们今天的我们的能力啊，我们的性格啊，我们的心态啊，等等，从内在的到外在的，就是，所以我们今天我们有某方面的能力，某方面的喜好，事实上是跟我们过去生中的累积就是有关系。那如果我们相信轮回呀，我们对这个天赋的问题就能够解释，非常好的解释。但是如果我们不相信轮回，这个天赋怎么解释啊？能说得清楚吗？我觉得是说不清楚的，至少我是说不清楚的，不知道有没有人能说得清楚。那还有一个思考的角度，那就是命运。命运，我想很多人肯定也都相信命运，很多人都喜欢算个命啊，看个什么八卦什么之类的，算个命。那就是这个，就是很多算命确实也是蛮准的哈，当然也有胡说八道的也不少。其实这个说明一个什么道理呢？说明人的命运是发展是有一定的规律。如果我们相信命运的话，说明命运是有一定的规律的。如果命运的发展有一定的规律，事实上它是牵扯到生命的延续，它不是一个偶然的现象。其实如果说生命是偶然的，其实我们是没有办法接受的，我看很多人也没有办法接受。生命这么一个复杂的东西，它怎么可能是偶然呢？偶然的那就意味着没有价值，没有意义。那如果生命没有意义，没有价值，人活着没有意义，没有价值，那意味着什么？宇宙也是没有意义，没有价值。因为宇宙，因为生命才有意义，有价值。如果生命，人类没有意义，没有价值，那宇宙自然也是没有意义，没有价值，那不是是胡扯淡的。所以这样的一个说法是坚决说不通的，绝对是说不通的。那我们刚才就是讲到的，就是这个生命的轮回，讲到生命的轮回，就是从这样的三个角度可以证明轮回的存在。何况除了这个之外呀，古今中外有太多太多的这种轮回的例证。但是这个轮回呢，
关键就是我们因为我们生命的轮回是以迷惑和烦恼为基础，所以每一种快乐，其实这个快乐的基础是痛苦的。所以我经常讲什么呢？我说快乐其实是痛苦的一种环节。这个世界上有没有本质性的快乐？就是在我们现实中有没有本质性的快乐？什么叫本质性的快乐呢？所谓本质性的快乐，就是你无论什么情况下，你享受它都是快乐的，无论你享受多长时间都是快乐的。有没有啊？在现实生活中有没有这样的快乐啊？没有。相反，所有的快乐几乎跟痛苦都有关系。比如说我们肚子饿了，这是一种痛苦，所以吃饭才成为快乐。我们走累了，痛苦，坐下来才成为快乐。因为有这种思念的痛苦，所以相继才会成为快乐。所以任何快乐基本上它都以这种某一种渴求为基础，某一种渴求和执着。你渴求和执着的程度越深，当你得到了这种快乐，它的程度就会越高。你渴求和程度的这个程度越小，你得到的快乐啊，它的程度啊也就越小。所以佛教从这个角度的意义上来说，佛教讲就是人生是苦，人生是苦指的就是以迷惑和烦恼为基础产生的快乐，这种快乐它的本质是痛苦的。但是如果以这种觉醒为本质，它所产生的快乐，那这种快乐就是长期的，是长久的，是本质的。所以佛法呢，是要我们去追求一种觉醒的快乐，然后呢，我们需要去摆脱这种轮回的快乐，因为轮回的快乐事实上它本质上是痛苦的。但是我们人要从这个轮回的这样的一个模式里边走出来呀，从我们人的这种习惯里边走出来呀，这是非常非常的不容易。无明首先使我们看不清楚生命的真相。然后我们每一个人呢，可能都会活在不同的一种需求、执着和习惯中。所以我觉得人有两种，人活着世上有两种模式，一种是需求模式，一种是认知模式。需求模式就是你需要什么，这个跟你长时间的追求是有关系的。你长时间的追求和执着，你会形成了你的一种需求模式。比如说我们有的人喜欢这个，有的人喜欢吃辣的，有的人喜欢这个吃酸的，从饮食上，有的人喜欢穿什么样的衣服，就是每个人都有不同的需求。那么在认知上来说呢，认知模式跟我们接受的教育有关系。我们在长期呢接受的教育的过程中，我们会形成不同的认知模式。这个认知模式它就像一个眼镜一样，也就是我们每个人，其实我们的认识是一个什么东西啊？其实就像一个眼镜一样，我们每个人都是戴着有色的眼镜在看世界。所以像西方哲学呢，他们也意识到了一个什么问题呢？我们如果不探讨这个认识的问题，我们光去探讨这个世界到底什么是真什么是假，其实就是没有意义的。因为如果你的认识出问题了，你无论如何探讨最终都是错误的。因为你的认识决定了你能够看到一个什么样的世界。你的认识决定了你能够看到一个什么样的世界。
那么我要告诉大家，佛法的修行，他所要做的事情啊，事实上呢，就是要帮助我们，就是要帮助我们如何的去改变这样的一种认识，去开化我们生命内在的一种智慧的认识，建立一种智慧的认识，开发一种智慧的认识。那么这个是佛法的修行所要做的事情。如果我们没有改变这样的一种认识，我们永远都是活在错误的认识和不良的习修里。可能大千世界芸芸众生啊，90%以上，多数人都是活在一种这个，就是每个人都是活在自己的认知和这样的一个这个认识和需求里边。但如果这个认识有问题，我们的需求不健康有问题，那它就会不断的制造麻烦，不断的制造问题，那我们的生命呢，这样的一个轮回啊，它就会不断的延续下去。所以要改变轮回，事实上关键还要改变我们的认识。我们要从现有的这样的一个轮回的惯性里边要走出来。那要走出来，那首先关键就是我们要看清楚我们生命、我们的认识的这种荒谬性，就是这种无明制造的生命所产生的这种荒谬性，我们要看清楚。当我们看清楚了之后，我们要建立一种正确的认识。所以佛法的修行里边啊，非常重视正见。正见就是要建立一种正确的认识，要重新来认识世界，重新来看清楚自己的生命到底是怎么回事。那么这样的一种认识，用我们自己的能力有没有办法活得啊？用我们自己的能力是没有办法活得的，所以我们一定要通过修学佛法。通过修学佛法，首先我们能够看到自己的局限性。所以我觉得在修学佛法中，我们一定要建立一种理性开放的胸怀。一个人如果没有一种理性开放的胸怀，我们很难走出自己的极限。我们如果走不出自己的极限，我们是很难进步的。所以我们必须要有具备有理性开放的胸怀，我们去接受一种智慧的文化。当我们接受一种智慧的文化之后，我们才能够看到我们自身存在的这种严重的不足，以及我们生命存在的误区。当我们看清楚了之后，然后我们，当然佛法同时也告诉我们，我们每一个生命都具备有无限的能力，都具备有像佛菩萨一般的智慧，所以我们每一个生命都具备有自我拯救的能力，都有自己改变自己的能力。所以我觉得人类历史上佛陀的这个发现，其实是我们人类历史上最有意义的发现，因为这样的一个发现，无疑它是给我们的生命带来希望，带来光。如果人没有自我拯救能力，我们永远都是活在一种无明、无知以及各种烦恼中，那我们的生命真是很悲哀、短暂、脆弱、悲哀。那这个生命的意义到底是什么呢？真的就是没有意义。所以就是佛陀呢，他发现了我们生命的价值，发现了我们生命的这种无限的智慧、无限的能力。但是我们要开发这样的一种能力呢，事实上我们是需要去接受一种智慧的文化的传承，那就是佛法。通过佛法的学习，从建立智慧的认识到禅修，在禅修的过程中如何的去摆脱我们
内心的种种烦恼迷惑。所以从修行最终所要达到的是什么？最终所要达到的，从声闻层的意义上来说，就是涅槃，就是涅槃。这个涅槃呢，涅槃就是熄灭、平息、平息我们内心的迷惑和烦恼。所以涅槃就是熄灭的意思。我们内心有很多迷惑，有很多烦恼，但是我们通过禅修，通过内心的关照，我们内心的这些迷惑烦恼慢慢的就会被解除，就会逐步的被解除。当这些烦恼被解除了之后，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就会进入到一种高度的安静和喜悦，从空性中，从觉悟的本性中，它就会源源不断的散发出安静和喜悦。所以佛法呢，这个当然像声闻层的佛法，它会比较偏向于否定的这个层面，就是对负面的否定。那么大乘的佛法呢，它就会比较偏向于对，不仅仅要否定我们生命的这种负面的，就是错误的认识、魔性、不良情绪。但大乘佛法呢，同时也非常重视我们生命的正向的肯定，也就是佛教告诉我们，我们还有佛性，有觉悟的本性，每个人的生命的内在都有一个无尽的宝藏，它所具备有种种的功德、能力、慈悲、智慧，我们需要去开发。所以大乘佛法呢，一方面是对觉悟，通过修行是帮助我们如何去体悟我们生命内在的觉悟的本性，那么另外一方面呢，还要建立无限的慈悲，尽未来际的去利益众生。所以我们大乘佛教、中国佛教有四大名山啊，这个四大名山，像普陀山、观音菩萨，就是大慈大悲的象征，就是对一切众生都要慈悲心。所以观音菩萨在我们中国社会的信仰，它是这个真是家喻户晓。那地藏王菩萨呢，它是代表着一种承担，他看到地狱众生的痛苦，他发愿地狱不空，誓不成佛，就是一种伟大的承担。这个承担其实我们现在人也是需要的，我们需要有种承担。那五台山的文殊菩萨是代表着大智慧，大智慧的成就。峨眉山的普贤菩萨就是代表着大行，就是用行为。什么叫大行呢？这个普贤行愿品我们可能很多人都没有诵过，但是如果诵一诵普贤行愿品，我们会发现佛教的它的这种眼界和到底是有心胸到底有多么开阔。因为普贤行愿品里边讲到每一种修行啊，它都是要以净虚空变法界为对象，净虚空变法界为对象，也就是你所做的事情都要想着着眼于为一切众生，为一切众生服务，就是这样的一种心量。所以大乘佛法呢，它建立一种无尽的悲愿，无尽的悲愿。所以我们讲到这个佛法的修行啊，事实上就是两个层面，一个是轮回的层面，一个是解脱的层面。从正确的认识轮回，这是走向解脱的基础。那么讲到这个解脱呢，也有偏向于自己解脱和帮助一切众生解脱，那也有偏向于对负面的否定，然后到正向的肯定，
一般人为什么会认为佛教是消极悲观？其实他认识到更多，包括像叔本华，他所了解到的佛法都是比较偏向于声闻层的佛法、巧乘的佛法，所以他会认为就是佛教是悲观的、消极的。但是大乘佛法呢是非常积极出世，所以大乘佛法里面讲的就是要以出世之心做入世之事，就是你想要入世要有一份出世的超然。如果没有出世的超然，其实我们在入世的过程中我们会非常非常的辛苦。当你得意的时候你会很累，当你失意的时候那你简直就是活不下去了。但是如果你有出世，如果有出世的超然，你得意的时候可以云淡风轻，坐看云起，你失意的时候其实也无所谓，也无所谓。所以一个人要有精神追求，要有这种空性的境界，要有无所得的心。那没有这些东西呢，我们就会把眼前的一切看得非常非常的真实，就会把眼前的一切当作眼前的利益当作一切，这样呢我们就会活得非常辛苦。看我这个时间好像差不多了哈。